这天下之事，分久必合，合久必分。大一统结束之后，便是纷繁的乱世，也许生灵涂炭，也许灵光一现。大鱼茶馆之话说南北朝正在播出。本节目内容改编自陈宪著作《悠悠南北朝》，该书籍已经由重庆出版社出版发行，电子经教版可在豆瓣图书购买收藏。不曾清贫难成人，不经打击老天真。自古英雄出炼狱，从来富贵入凡尘。醉生梦死谁成器，拓马长枪顶乾坤。挥军千里山河在，立名扬威传后人。给您续上一杯茶，我慢慢的说，您细细的品。听大鱼话说南北朝。除了咱们广播直播以外啊，我们还在喜马拉雅独家网络发布。各位呢，可以登录喜马拉雅手机和电脑客户端，搜索大宇茶馆，选择收听。上期节目咱们说到哪儿啊？咱们说到无心政治，拓跋宏主动禅位，屠杀亲族，明皇帝驾鹤西归。刘裕啊，觉着自己终于是完成了杀戮大业了，于是乎呢，在太裕元年呢，公元的472年，满意的闭上了自己的眼睛。临死前呢，他以太子年幼传旨，命护军将军楚渊、右仆射刘勉、尚书令袁粲，还有荆州刺史蔡兴宗、颍州刺史沈攸之五人同为顾命大臣。10岁的刘裕即位，历史上一般称他为后废帝，又叫苍梧生，以区别于前废帝刘子业。哇，你看他们这一家子也挺有意思的，整出俩废帝来啊。我们苍梧生刘裕虽然是在他的爹爹刘裕即位的时候就被立为太子了，但实际上呢，他并不是刘裕的亲生儿子。哎，这里边还有事儿呢。原先刘裕没做皇帝的时候啊，只和王皇后，就当时还是这个湘东王妃啊，生过两个女儿。还没生出儿子的时候呢，20来岁，刘裕这身体啊可就出了事儿了。大约是什么事儿呢？差不多搁现在这些文献能查得出来，瞅一瞅大约应该是阳痿，也就没法再生养儿女了。他就很着急啊，就拼命的寻求呢补救措施，就看中了这陆太后身边的一个侍女叫陈妙登。太后呢就让这孝武帝刘俊呢把陈妙登赐给了刘裕。刘裕当然自己是吧，身体出问题他对付不了啊，他就把这陈妙登啊赏给了亲信李道儿为妾。过了一段时间呢，又召回身边，没过多少日子就生下了长子刘裕。哇，这其中奥妙朝里朝外应该也都很明了，咱们大伙儿呢也应该都听明白了啊，只是咱们就不把它点破就是了。刘裕登基以后呢，就学自己这一个儿子成果不够多，当然这个儿子也不是他的，就又想出了扩军的方案。他呀时刻关注几个弟弟家中的情况，假如说这弟弟家里边有怀孕的这些个姬妾呀，他就马上啊迎入宫中，生下男孩就把这母亲给杀死，交给自己宠爱的嫔妃呢就开始来抚养。就靠着这一快速有效的方案，刘裕一共啊得了12个儿子啊。其实你要把这12个儿子这年龄那么一算，你就知道肯定都不是他亲生的。他也乐得去接受这些事情，反正自己不行嘛，对不对？而且呢还大施慷慨，让其中4个儿子出自从前被杀绝之后的几位王爷。你看子嗣艰难常常是一个帝国衰亡的重要特征。咱们上至汉魏啊，下至明清，各位朋友们真的有时间去数一数，概无例外。刘宋帝国到了这时候，居然要靠着众多丑陋的手段来维持子嗣的延续，说一句气数已尽不为过呀。何况这新上台这小皇的刘裕，那也是一个嗜杀成性的主。从这小皇的刘裕幼年的喜好习性来看啊，他应该呢十分适合去当一名运动员，尤其适合参加什么技巧了、体操了这一类的东西。可惜呢，古代的时候奥运会没传进来，他的才能呢是没法为国争光的。不过呢，他如果能从事民间卖艺活动，应该也可以啊，挣个仨瓜俩枣的。这个小皇帝刘裕最擅长什么呢？最擅长的就是爬杆儿。对宫里长得高的圆柱形物体呢，都是具有特殊的感情的。
他经常爬上旗杆一丈之多，身手矫捷，无人能及。你个左右服侍他这些小太监们是怎么喊怎么闹，他就是不下来，直到说在上面玩尽兴了，哎，顺着杆自己滑下来了。他不但好动啊，而且也好打骂，动辄呢就对身边的这些个官员们的拳脚相加，完全凭自己的好恶，喜怒无常。官员们跑到宋明帝那儿去告状去，哎呀，宋明帝可是对这个儿子寄予厚望啊，当然不容许他如此放肆，屡次的命这个陈妙登对他严加教训。小太子板子吃了不少，记性长得可不多。反正不管怎么说吧，十来岁出头的这刘裕啊，刚做了皇帝，终究还是有一些陌生感和新鲜感，而且母亲陈妙登做了皇太妃，刘裕对他还是有几分敬畏的，所以说小时候啊，这板子挨得多，毕竟是能产生一些心理上的威慑的。他那个爹刘裕呢，又给他留了几位不那么容易亲近的顾命大臣，那他也有几分害怕，所以开始的时候呢还算是中规中矩，也说不出什么好的地方，但是也不至于说犯了什么大错了。可是话说回来，这野心家们呢已经是迫不及待的想要变天了。第一个行动的是谁呢？就是啊，已经先去的刘裕呢诛杀朱棣之后的漏网之鱼留下的那个贵阳王刘修范。刘修范活命的原因呢是他实在不够格死，刘裕连杀他的兴趣都没有。史书上说他呢叫锦瑟无才能，不为物情所向，这未必不是一种保护色，也许他真的就是装傻。刘裕这么一死啊，他那紧绷的神经就这么忽然之间就松下来了，自认为皇族之中论资排辈没人能和他匹敌了，野心就开始不断的膨胀起来，这和十年前刘俊死了以后刘义公得意忘形那个样子啊颇有一拼。刘义公被刘子业做成了鬼目纵，那么刘修范的下场呢，咱们一起来看看。也许包括小皇的刘裕在内的刘氏宗族啊，都不会料想到刘修范的反叛，成全了一位非刘姓的重要人物，并且呢将刘宋这个沦为垃圾的腐朽王朝就送进了历史的垃圾堆了。这个人是谁呢？刘裕手底下的右卫将军侍中萧道成。萧道成出身东海兰陵县的萧氏，南方侨姓氏族四大望族，由东晋时期的王谢余桓逐渐的就变成了刘宋以后的这个王谢元萧。萧姓呢敬佩墨喜，实际上有那么一丁点不够格，就为了凑这个四这个数啊，因为前三个这个姬族这个三族啊，基本上都是从东晋建立起来就对于南朝政治起到举足轻重作用的一些家族，几乎啊这几代族人都在朝中的任高官啊，这高官数是不可计数的。萧氏自从萧道成的高祖萧整在永嘉之乱当中南渡到晋灵武晋县之后呢，其族人并没有太多的建树，所以萧道成说自己啊出自布衣寒族，也不是说自谦，哎，可是不鸣则已，一鸣惊人呐！萧整的后代在南朝170年的历史当中，竟然连续建立起了齐和梁两个朝代啊，一共就宋齐梁陈四个朝，他就占了俩，前后统治了也将近80年的时间。如果加上末期附庸北周的后梁王朝，那应该是有100多年的时间了。就这样的辉煌恐怕也是王谢元三族望尘莫及的。萧道成后来显赫了，觉着把自己这祖上的背景得设计的荣耀一点了，自己再往回头看这玩意儿不合适了，于是就重新编写了家谱，把汉朝开国名相萧何呀称为自己的祖先。这个说实在的，这就牵强附会啊，所以呢后来啊李延寿编写南史的时候也不收录这种说法。不过如果这家谱是真的，那么萧何后代夺了刘邦后代的江山，这玩意儿也算是一十分耐人寻味的事情了哈。反正史实大约是这样的，萧道成虽然和萧何扯不上太多关系，但是他的祖上几辈人在南方的确是干得不错的，到了他父亲萧承之的时候呢已经做了太守和这个将军之职，并且被封为男爵了啊，公侯伯这个是吧，公侯伯子男。和刘备同学一样，萧道成小的时候啊，旧宅的门前也有一棵参天的大桑树，像极了皇帝出巡的华盖。那萧道成呢也喜爱在树底下和小伙伴们玩耍啊，他这个堂兄萧敬宗啊你跟他开玩笑说，呵，你看这棵树就是为你长的，但是树呢终归就是只是一棵树啊，是否能够成真呢，这个能保护树底下的人，这只取决于那人本身，否则诸位大可以先回去看看你们家附近是否也有大树一棵，如果连矮灌木都找不着的话，那你这多半只能是碌碌终身了。你要说真有一棵树咱们就能成事的话，是吧？
萧道成啊，不像是个打算碌碌终身的人，他很早呢就有了一些为臣者不该有的想法。比如说淮北四州丢失以后啊，萧道成被任命为冠军将军、持节、都督北伐前锋诸军事，出镇淮阴，后来呢又升为南兖州刺史，统领淮南江北的军队。萧道成就利用这一个机会呢，在军中广纳心腹和宾客，自身的实力强大了起来。民间就有传言了，说这个萧道成有意向要做天子。宋明帝刘裕本来就多疑，一听说怎么着还有人出来要做天子，很不放心，就派将军吴喜手持一壶酒啊，你要老伎俩了吧。哎，咱们之前说过的，经常的这刘裕就派人持着一壶酒过去把人毒死，就到这个萧道成营中啊去试探他。萧道成啊，他也不是说什么神人，南齐书里边说啊，容衣出门迎啊，即酌饮之，就是穿着这个军装啊出门一迎啊，赐我酒了，好，拿起来吨吨吨就喝了，把他描述的好像是胸怀坦荡，其实根本就隐晦了实情。其实萧道成心虚的很呢，就说他有心篡位，你可能有点不太实价，但是他拥兵自重，这可是事实吧。他一看说吴喜带着皇帝的御酒来见他，那心里边可就敲鼓了，不敢喝的想跑啊。吴喜和萧道成那老战友，情谊很深，当即对他声明酒中无毒，并且当着他的面喝下了一杯。这萧道成这才松了一口气，跟着呢就也喝了一杯。吴喜呢回到刘裕那里啊，就说明哎呀，这个萧道成你看他吓成这模样，没什么要反的意思。刘裕呢心情那么一高兴啊，就不再计较那些传闻了，不过毕竟呢有所顾忌，几年之后呢就将萧道成召回了健康。反正咱们插一句话，救了萧道成一命的吴喜不久以后反被刘裕猜忌赐死了，萧道成呢却借助掩护成就了大事。所以王侯将相盛衰是个盛衰成败啊，从来都没有定数的，看着很不错，很可能呢成为悲剧人物，看着很猥琐，哎，也很有可能将来他就成了英雄了。历史呢总是为成功者书写，由此欣然。当然这些都是一个人成功之前的序曲啊，总体而言，在刀光剑影的刘宋末期啊，萧道成走过的道路可以说是相当的顺利的。元徽二年公元474年，刘修范在浔阳打着清君侧的旗号起兵的时候，萧道成的职位是什么呢？统领石头城的防务军事，掌握着整座京城的防御。他明白得很，这次作战很可能会成为他人生重要的转折点。刘修范造反的消息传到健康的时候，朝廷上下并没有一点预感，一大堆文臣武将那么围在中书省商议对策，没人能出点有用的主意。这时候萧道成站出来了，萧道成说，当初刘义轩和刘子勋在上游谋反的时候都因为行军迟缓而失败，这回刘修范呢肯定会吸取教训，以清兵顺流直下，趁我军不备而攻城。我们若以偏军抵抗，一旦失败，军心必然不稳，万全之计乃是屯兵新亭和白下，这两处分别都在今天南京的南和北啊，固守攻城，哎，然后呢还有东府十字城，咱们以逸待劳。刘修范孤军深入千里之遥，粮草不足，求战不得，自会瓦解。我愿领一支军队出守新亭，抵挡刘修范前锋之锐气，其余人等可以分别守卫白下城门等各处，诸军请安坐殿中，看我如何破贼。陈词言罢，萧道成提出每个人都拿出纸张来写下自己的抗敌意见。士兵展开一看，大伙写的都是一个字，同，就是同意。刘裕于是乎呢就下了令了，萧道成领前锋军队驻扎的新亭，征北将军张勇屯兵白下，前兖州刺史沈怀明守卫十字城。萧道成这么一到新亭啊，就开始修筑城垒工事。刘修范果然如他所料，以水军急速前进，到达健康西南20里的新林渡口。萧道成侦察到敌军相距不远呢，并不慌张啊，该怎么建设怎么建设，该怎么睡觉怎么睡觉，还是一样的做。同时呢又派遣部将率领水军与刘修范的军队交战，杀了不少叛军。刘修范一看自己被阻在这儿了，水军呢也没法继续前进，就放弃船只，从新林登了岸了。一面呢派部将啊丁文豪领了一支军队直取皇帝所在的台城，一面亲率主力军队呢进攻新亭的城垒。新亭城的这个防御力其实并不强，萧道成率领军队全力抵抗啊，从早晨站到午后整整2个时辰，那么叛军的攻势呢一浪接过一浪，那官军呢渐渐就有点招架不住了。萧道成正思索良策呢，手底下的乐旗校尉张敬儿跑到他面前给他献了一计，说这屯旗校尉黄回啊与我二人已经商量好对策了，咱们先向刘修范诈降，哎，再趁便偷袭取他性命。萧道成一听好啊，
这卿若成此事，我把雍州赏给你。张敬儿与黄回趁着叛军休息的间隙跑出新陵城，放下手中武器，向咱们这叛军大声呼喊，我们投降，不打了，不打了。刘秀范这时候正带了几名卫士登上咱们这山头临沧关，哎，来查看这个军情呢。听说怎么着有人投降了，就命人呢把两个人叫到面前，说这投降是谁的旨意啊？这黄回就说了，这是萧将军的密旨，新亭守军诚心归降王爷。刘范也不细想，高兴坏了，哎呦，我怎么可拿下这个地方来了，就把黄回、张敬儿留在身边，又把儿子刘德轩啊和刘德嗣呢送到新亭城中作为人质啊。亲信李恒、钟爽呢就觉着这个事儿啊不老踏实，私下里呢就劝这个刘秀范啊，人刘秀范说不行，都来降来了，我还能不理人家吗？认定了天命这是要归我了，只顾在营帐当中饮酒作乐，与黄回、张敬儿是谈笑风生。这黄回、张敬儿俩人脸上笑的，这心里边可一直在底下算计着呢。黄回看刘秀范喝得半醉半醒的了，就向张敬儿递了个眼神。张敬儿呢飞快的就抽出刘秀范防身的佩刀，手起刀落，这人头可就割下来了。刘秀范稀里糊涂可就掉了脑袋，左右侍卫吓得四散奔逃。张敬儿抱了刘秀范的人头，是上马飞奔冲回了新亭。新亭的萧道成得了消息，就派一人呢把这个人质呢头给剁下来了，与刘秀范的人头一起的送到宫城去报捷去了。刘秀范手底这军队呢是群龙无首啊，按理说应该是撑不下去了，可是历史有时候也会出一些小花絮，以导致许多不必要的麻烦。花絮的主人公是谁呢？就是啊这萧道成啊派出去报捷的小军官。这小军官的名叫陈灵宝，他在路上呢遇到了刘秀范的军队，忽然之间不知所措了，既想亮出刘秀范的人头以瓦解敌兵的斗志吧，又害怕因此呢引起敌军的愤怒再把他给杀了。结果呢这犹豫哆嗦之间呢，一不小心手这么一松，人头可就掉到路边的水塘里了。陈灵宝不敢去捡呢，扶在马背上就往宫城里跑，口中大喊的，叛乱已经平息了，叛乱已经平息了。可是陈灵宝拿不出任何证据，的人头掉了呀，宫城里的人也不辨真伪。这时候丁文豪的叛军就攻破了台城的军队，直逼秦淮河上的朱雀桥。刘秀范的另一名部将杜黑罗呀也不知道王爷已经死了，在攻打新亭屡遭萧道成的顽强阻击之后，转而率军绕过新亭，与丁文豪合兵一处围攻朱雀门。城中的守将可都没有萧道成的将才啊，领军刘勉仓促出战，战败被杀。右军将军王道龙也被叛军追杀，健康城谣言四起，百姓们都说完了，台城已陷，宫中更是传说新亭也被刘秀范给打下来了，乱作一团呢。这个嫔妃侍女们纷纷抢夺值钱的器皿，皇太后目睹一片狼藉，悲痛对刘裕说，完了，皇上你这天下可这就没了。所幸的是啊，花絮到这儿也就结束了。怎么茬呢，丁文豪手底下的士兵听说刘秀范被杀的消息，没心思再打了。萧道成登上新亭的北城门，向台城内外的叛军说道，刘秀范父子已于昨天被斩首，尸体就在南岗之下，新亭安然无恙，我就是平南将军萧道成，诸位可以走进来瞧个仔细，不必担忧害怕。这招管用，丁文豪、杜黑罗那是喽了级的小人物，哪里指挥得动人心离散的士兵啊。萧道成指挥部将陈显达、张敬儿率军入宫，与尚书令袁粲一起发动反攻，将丁文豪、杜黑罗一一歼灭，平定刘秀范叛乱，萧道成功劳最大。他于是乎被朝廷拜为中领军，留守健康，军权在握，与袁粲、楚渊、刘炳三人并称叫四贵。刘秀范被消灭，宋文帝子辈的势力那在宋国境内啊算是彻底的结束了。刘氏子孙的自相残杀呢还有一个小小的尾巴，这个小小的尾巴是什么呢？南徐州刺史建平王刘景素在此之后又发了一场小型的叛乱。那么这一场小型的叛乱又是如何被平定的呢？刘裕这个小皇帝又有什么样的表现呢？萧道成在这里边又得了多少实惠呢？与之后事如何，且听下回分解。